说到这，今天我是个科学家，研发了一种新的融合技术，现在正在做实验呢。现在我准备了一个青蛙的身体和一个长颈鹿的身体，要来做一个什么融合呢？先来选一个长颈鹿的身体看看好啦。用这个长颈鹿的身体融合一个这什么山猫的腿吗？还是狮子的腿？这怎么像烤火腿似的呢？把这个狮子腿安在背后，长颈鹿的身体加上狮子的腿，再加上一个山猫的脖子，威力看起来挺强的啊。虽然造型看起来有点奇怪，屁股后面光秃秃的也没有安尾巴，但是它的战斗力爆表就可以了。来试试看它的攻击力怎么样。冲啊，我的山猫狮的长颈鹿跟对面的这个青蛙马，青蛙马果然不堪一击嘛。现在经过了他们两个这一场战斗的启发，我好像逐渐有了新的研究方向了耶，可以解锁两个新肢体。好像我的逐渐茅塞顿开了。那现在我们再来试一下这个青蛙的身体好啦。青蛙的身体跟一个什么别的东西融合呢？这是跟一个什么东西融合啦？松鼠的尾巴吗？像是。再跟一个羊头什么的融合一下看看呢？跟这个原来如此啊，是要花费我们的这个研究经费，然后买这些肢体的呀。那我可得小心斟酌啦。那只有这几个东西可以用的话，现在我就用一个这个羊头试试看好啦。装一个羊头，这个松鼠尾巴勉强应该可以当做是往前面走的动力吧。来试试看啊，出发！松鼠羊头青蛙，往前走，往前走。完了！虽然我的青蛙身子没装腿，但是对手会自己过来耶。但是他对方的那个鲨鱼头看起来好强，居然被我的羊头给打败了。现在经过了2场的打斗，我已经成功的可以使用恐龙手和青蛙腿了。那这回我要吸取经验，一定要记得装腿了，总不能都是合体动物了，还是个残疾的合体动物吧？那这回用个什么腿呢？我看看，就用这个新得到的青蛙腿好啦。然后再装一个什么腿儿、什么手呢？就用这个新得到的恐龙手好啦。这个恐龙手是有必要装的吗？如果我装了手，有没有必要装头呢？这样的话，我没有头，居然也是可以动的。这个青蛙腿怎么也动不了啊？这啥玩意？这也太恶心了吧！这有个鲨鱼上装着人头，下面是火烈鸟的腿和熊腿啊！而且现在虽然我没有装头，但是我这小恐龙的爪爪挠的还是挺用力的啊！而且对面它这个鲨鱼前面也没有装头，人头在上面，压根就打不到我呢。我现在就小指甲抠，慢慢的就把它抠死了嘛。还敢过来，我抠。这怎么这个打斗场景怎么看起来这么好笑啊？太棒了！这个人脑鲨鱼被我抠死了。那现在只要再进行一场打斗，上面就会给我拨下来一个人的脑袋和一个鲨鱼尾巴了，是吧？冲啊！我也要成为国内首屈一指的动物研究室。那这一回再用一个青蛙身子配一个什么腿呢？我来看看。我们再来试一试这个青蛙腿好啦。上一次用这个青蛙腿好像是安错了地方啊，安在那屁股后面当然蹬不到地了，要安在这个下边。这下应该可以往前跳了。然后再试一下这个犀牛头好啦，把这个犀牛头往外面安一点，这样攻击的这个脚就可以伸得远一点嘛。安在这里，好，犀牛青蛙出发，快，跳得快点就可以用力攻击。这啥呀？我机械霸王龙好像打败不了他了呀，好强啊！我的攻击有80，他的攻击只有20，还是打败他了。太棒了！现在我解锁了外星人的头和鲨鱼尾巴啦。那我来试试这个外星人的头好啦。不过它看起来软头软脑的，不像有什么攻击力的样子。那再配上这个鲨鱼身体呢？原来现在我可以再继续用一个新的鲨鱼身体了呀。那再配上鲨鱼的尾巴，这才像一个完整的嘛。那再配上一个什么东西呢？配一个什么头，还是配一个什么脚呢？我看看。就来配上这个新收到的外星人头好啦，反正也是同色系的嘛。这玩意儿好诡异啊！
是看了也会做噩梦的程度哈。那现在这个样子在地上，它也走不了啊。那我们再装一个什么？哦，马脚。哎呦，我们再来加装一个这啥？怎么是恐龙手啊？装了一个青蛙腿儿，这样应该就可以了吧？这不止水陆两栖，居然还可以上外太空了呢，越来越强了。哇，怎么这外星人的攻击方式好像是这啥？好像是铁头功呢！哇，对面居然比我更变态，一个身体上面有4、5个头哦，不愧是我的外星大头啊！我一个头可以顶他对面4、5个呢，嘿嘿。那我再继续解锁，好像我后面好像可以解锁出翅膀了呀！一定要再接再厉啊！马上我的合体动物就可以上天啦！那这回我们还是再来试试这个鲨鱼身体啊，然后再给它配一个什么头呢？这个头。这个波比先生的头怎么用不了啊？这难道是上面为了激励我们，所以故意摆在这给我们看的吗？不能用啊！这怎么有这种事儿啊？你就算不摆着，我也会努力的，好吗？那这回我们再用这个鲨鱼身体配一个什么样的呢？哦，哎，这羊头怎么自己跑上去了？你跑在这个下面干啥？这家伙简直是我的妈呀！那你这么想上场就让你上好了，不过一个羊头有点弱呀，感觉。来个双份羊头吧，嘿嘿，2个羊头一起顶应该就厉害了。再在后边给它加上一个加一个松鼠尾巴吧。这个长身体后边没有东西，总感觉很奇怪呀。然后还是得再派一个脚在下面吧，再派一个青蛙脚好了。这个青蛙脚还是最好用了啊！你看它范围又大，直接跳得又远。哎呀，这个应该就可以了。好像没有什么别的可以用了吧？没有什么别的装备可以用了。你就直接出发，我们的双头鲨鱼羊。哇，对方怎么派出了一个长颈鹿犀牛，还有人脚在上面蹬啊？越来越恶心啦！哎，不过都打败不了我耶，简简单单我又获得了2个新的研究玩意儿。哇，彩色的翅膀，这也太厉害了吧！这个彩色的翅膀装在哪个上面呢？跟这个绿色的青蛙身子比较配嘛。来一个彩色的翅膀，哎。那装了翅膀，我们就应该不用装脚了，就可以把更多的研究经费用来放这个攻击用的头了。那装一个什么头呢？装一个还是装一个这个外星人头？好恶心呐！这个颜色搭配越来越诡异了啊。不过看在你们都是天空属性的份上，就这个样子搭配好啦。在下面再配一个犀牛头，让外星人在上面一边铁头锤，下边一边顶，哎。这样应该就是无人能敌了吧？现在算是双剑合璧啦！我现在终于有空中作战力量啦！哇！对方这个鸟嘴好大呀，我不停的在倒我呢！怎么看起来挺强的啊？但是还是敌不过我的这个铁头功呢。这接下来好像又可以解决一点什么新腿了吧？赶紧再进行一场战斗就可以解决新东西啦！那这回再用一个什么身子呢？还是用这个鲨鱼身子？好久没有用长颈鹿身子啦，就给你一次机会好啦。哎呦，这个长颈鹿的身子配一个火烈鸟的腿儿，看起来好像也挺神奇的啊。那再来给它加上一个鲨鱼尾巴，这样就水陆都可以行进了嘛。再在前面放一个，有没有修长的脖子可以用啊？现在没有修长的脖子可以用啊。那放一个什么东西用来攻击呢？放一个山猫头好啦，这个山猫头用来攻击，然后我们在下面多放一点脚，这样我们的冲击力就很强了嘛。只能放2个脚啊，那就这个样子好啦。直接这个火烈鸟的脚往前面一冲，然后我的这个山猫头一咬合力很强，应该也可以把对手打败的。出发，我的山猫火烈鸟走的虽然有点不稳，哇，对方怎么又派出了一个人在这给我比铁头功呢？但是好像还是比不过我山猫的尖牙耶！快打他，快打他！又打败了，胜利的毫无悬念呐！哎，又一个什么幸运转盘可以让我们转啦？又是上面的研究机构为了让我们努力向上，所以要给我们摆一个东西在那激励我们是吧？那看看这回我又能转到一个什么没用的东西啦？转到什么？转到一个人头啊，转到一个牙口看起来挺好的人头呢。把它拿回去摆着啊。那这回我们应该又可以解锁2个新东西了吧？解锁了一个新的鹿头和一个犀牛角呢。那加上了这2个部件，我们实验室的实力可谓是又上升了一大截呀。说起来我到现在还没输过呢。那我们这结束啦，拜拜。